OK， 刚刚讲到哈，我们的 guest enable 这个设定非常的小心，你不要跟 local enable 混在一起。当你启动 guest enable 的时候，所有 non-anonymous login 它会被分为 guest login， 换句话说 local user 是不可以打开的。好，那如果你打开了 local user， 你就不可以打开 guest， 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然后呢 ，hide ID 这个东西设定还蛮有用的，在 anonymous 的目录里面，不要列出档案的所有权人，这样子，那个 anonymous 的用户就不会看到系统上的账号名称，这是为了保护作用而做的。像这两条，好，所以要小心。当你启用了 IPv4。就不会有 IPv6， 这两个不可以同时启动。当你启动了 IPv6， 它这个 listen 就必须要设为 no。 当你把 listen IPv4 设为 yes， IPv6 就要设为 no， 这要小心。 local enable 是 local user 是否要启动，当你启动了 local user， guest enable 就必须设为 no， 对，这个地方你都必须要注意。然后呢，再来，像是 log FTP protocol 有没有必要把使用者登入或 FTP 的要求回应，通通都要登记起来。这个好，倒是还不需要。这一条有时候在一些大型的 FTP 伺服器上就会出现，这个东西叫做是否可以允许人家递回的进行 LS。也就是如果你的 FTP 伺服器档案目录非常的多，你会希望把它关掉，因为当人家随便打个 ls-rl 大包含子目录，你的 FTP 伺服器的负担就会很重，因为它会需要把整个目录底下所有的子目录都翻给人家看。所以如果你的 FTP 伺服器很大，资料很多，你会需要把它关掉，把外来的人他要求进行所有档案目录子目录全部列表的动作关闭，不给人家看。然后呢，这一条就有用了。哎呀，这叫做 No Anonymous Password。 这一条的好处是 Anonymous 用户不需要再写 Password， 它的好处很多，因为 Password 很无聊，有些人会觉得它很无聊，所以像 NCHC 他们也没有做这件事，也就是你不需要写 anonymous 的密码，你都可以登入。好，然后呢，这个地方 password change enable 这两条就要在一起，我把它复制起来，就是针对这两条。好，这两条就是针对 local user 的锁定状态。当我们启动 local user 的时候，我会做 change root local user， 我希望 local user change root 起来。然后呢 ，password change root enable， 我要把 local user change root 关起来，关到监牢里的时候，依照 etc password 里面的规划，依照 etc password 规划是什么？加目录。etc password 里面所设定的就是 local user 的加目录，所以这两条加在一起，它的结果就是 local user 登入之后被强迫关到加目录里面。好，所以你要特别注意这件事。然后等一下我们会给你设，对，给你测试看看。好，首先再来，这叫做被动模式是否启用。是的，我们要使用被动模式，已经不是使用主动模式了，所以它的预设只是 yes， 不用设定，不用出现在设定档上，它已经使用被动模式的方法。被动模式的方法就是去指定一个另外一个 port 的范围，等一下会看到它的后面的设定值。那这个 port 的范围你可以比如说5万到6万 port， 它会在自动的在5万 port到6万 port 之间做伺服器回应 port 的动作 的 port 位置。然后呢，这是加密的那个 cert 凭证的问题。好， 都可以直接跳过。好，这是 SSL 的加密的设定。好，然后呢 syslog enable，一般来说 FTP 的 log 不会出现在 syslog 的范围，它会有一个独立的 log， 它会放在 var log vsftpt.log 上。但是平常
我们如果不把它打开，不把这个打开的话，它不会有讯息出现在 VAR log messages 里面。换句话说，如果你希望你的 FTP 的登入登出的讯息能够出现在 VAR log messages 里面的话，请你把它打开，设为 yes。这个已经没有了。好，好，然后呢 ？Local times send file deny， 好，这都还好。Virtual host 等等。接着谈到第二部分的参数，这些参数是以数值构成的。这些以数值构成的参数呢，有一些东西需要谈，所以我要跟你先讲一下。Accept timeout 接受连线的预设值，它的预设的时间是60秒。这个 timeout 值 in second for remote client 远端客户端尝试进行连线，透过一个被动式连线的资料传输时，也就是当伺服器把资料传到客户端时，客户端可以延迟没有反应的时间是60秒，如果超过60秒，伺服器就断线。第二， anonymous maximum rate， 也就是 anonymous 使用者上传下载的速度，这个速度 transfer rate 就是 in byte， 单位是 byte 为主，每秒多少个 byte， 预设值为零，叫做没有限制，就是你的频宽有多少就可以做多少。如果你要设大一点，比如说你限制 anonymous 上传或下载的速度是一枚一秒钟，你这边就要写一后面六个零。好，一枚就是他用 byte， 虽然你是100万这样子啊、哦。Anonymous U mask 指的是 anonymous 使用者上传资料的时候，他的资料档案产生时，他的预设权限是700。如果是档案就是600，目录就是700。这是一个 mask， 是用来遮住用的。好，然后呢 ，change owner upload mode 就是把使用者上 anonymous 用户上传的档案改变用户身份之后，它的权限是什么？这是你可以直接设，不过这倒不是什么很大的问题。然后呢，在这个 data connection timeout， 这就有时候蛮重要。这个预时值单位是秒 ，which is roughly the maximum time we permit data transfer to store for no read no progress。当伺服器传资料给你时，就是你要下载个档案，它传资料过去给你的时候，然后卡住最多我会等你多少秒？300秒，300秒内它会续传。如果你上线或者是网路线插回去了，网线掉了把它插回去，300秒内，如果超过300秒，很抱歉，它就切断线。好，然后呢，这个 delay successful login 都还好 ，file open mode。Data port 这个也没有用了。Idle session timeout 这是预设值300秒。如果你登入的伺服器什么都没做，什么事都不打，你就等300秒，它就把你切掉了。好，你不可以再连上来伺服器，然后什么都不做，这样好。然后 listen port 是预设值。Local maximum rate 指的是 local user 下载上传资料的频宽，频宽单位是 byte。每秒，所以你 要限制频宽的话，可以这样做。Local U mask， 当 local user 上传资料到伺服器的目录里面的时候，它的 mask 是动拐拐，动拐拐的意思是上传上来的档案是600，目录是700。好，再来 maximum clients 最大的客户端。客户端量最多，在单位也就是 FTP 伺服器在独立模式里面最多容纳多少客户端同时连线，这是预设值2000。那你要改当然可以改，那就要看你的频宽使用的状况来决定这个值应该是如何。好，那当然你可以把它变大，如果你频宽够大的话。好， maximum login fail 最大最多登入失败次数3次，单一个 IP 来访重复连线最多50次，这是修改过的字，以前旧版不是这样写的。那不过这个还好，这你看这两个 passive maximum port 被动模式的
port 最大值跟被动模式的 port 的最小值，在预设状况没有限制，你可以说最小是5万，最多是6万，它的被动模式就会在5万 port 到6万 port 中间选 port。 好，那这是你希望的设定，刚才跟你的防火墙啊或者是其他环境的设定有关系。好啦，这个时候进到最后一部分，它的设定参数里是用字串来构成的，这一条很重要，这就是 anonymous root。 anonymous root 的意思指的是，如果平常没有设定的时候，它指的就是 var ftp。 当你被要求你的 anonymous 登入的目录被改到VAR FTP Pub 或者其他目录时，你就必须要用等号在后面跟人家说你希望 Anonymous 下载预设登入的目录到什么路径上。好，这都还好，这里是否有哪一些电子邮件是要被你排除的，就是人家写的电子邮件，可是这个里事实上没有什么很大的用途，因为人家可以乱写，所以这个所谓的哪些电子邮件要排除这件事也不重要。 Banner file 有时候就蛮好玩，当你登入某些 FTP 伺服器，你可以用一个文字档，文字档写一个像是一个招牌一样的东西，这个招牌当人家登入时就会把整个文字档啪打出来，变成一个很漂亮的招牌，告诉人家我们是谁，我们这个伺服器上面有什么东西，然后呢设定的一些预设值是什么等等。好，那么这个底下这些事情都还好，我们可以直接跳过。那你可以有机会你要找做别的东西的话，你别的设定的话，你可以参考 FTP Banner， 这边是用一个字串来代表你的招牌，像刚刚是用一个档案。好，然后呢，现在我们这里 local root 指的是 local user 登入时预设的目录，这个等一下再说。然后呢，这个地方还有没有别的除了加密以外，等一下有个特殊的设定我们会谈这个。那我们当我们做一些比较困难的设定的时候会故意来找这个的麻烦。好，是像这样的，这叫做 user config dir， 针对特定用户登入进去到不同的目录的做法。好，然后它的 log 你有没有必要去另外设定它的 log， 你看在这个时候 OK 了。好，我们的大部分的 main page 应该已经 OK 讲完。那所以今天如果以今天的状况来说，我们想要做一件事，我让 anonymous 可以针对 anonymous 登入的目录把它改成直接进到这个 pub，也就是 VARFTP Pub， 像这样的话，那我可以做什么事呢？我可以把这个目录先括起来，在我的设定档里面跟他说，好，我到最上面，我在这里加一行，我跟他说 anonymous root， 我改变 anonymous 预设登入的目录到 VARFTP pub， OK， 什么都不改，伺服器重开restart， OK， 这个时候外面的人来了，好，连线用 FTP 连线，嘣嘣嘣，随便写。哎呀 ，login 成功 ，LS 看一下，我直接就进到了 Pub 目录，这边有个3号，看到没 ？Pub 目录有个档案叫做3，我的列表这边就有个3，所以我登入进来就可以直接进到 Pub， 我可以这样修改 ，OK。另外你看，我们如果要把 anonymous 的使用者的账号去除，我就可以用 no anonymous password yes，
这个 No anonymous password 我要写全，好 Yes 回来存档，重开，在这里再登入一次，登出，再来一次 FTP， 直接进去，不用写密码。OK， 好，好，我们这一段先到这里。